位于彰化县的香田国小实施稻作课程，学校对面的香田生态田让学生体会种植的乐趣。那些里面有蛮多的就是那个不错的蛋。好，那准备下来，一个人一个人好下去。校长周金木认为，学校发展出特色还需有序经营、有序发展，才能够将学校的文化传承下去。不要因为校长的替换而把学校的文化破坏了，所以我接手了校长的稻子的东西，我自己走，但是我甚至把一些比较特殊的东西再把它拉进来，然后跟老师们去做观念的沟通，重点还在老师。而校园的另一边则是学生们的菜园，虽然因为坚持不用农药，导致有时杂草甚至比种植的蔬果还要多，但是校长认为这就是生态，小朋友们可以从中学习到什么是真正的大自然。你这边的菜园是学生在整理？对，6 5 4 3 2一这样。学校里还有两只名叫喜羊羊与灰太狼的羊，他们可爱的名字可是学生们自己票选而来的哦。透过那个，大家选举，自由选举啊，我们用那个，就是模拟那个盖选票的那个过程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只名叫痞子的狗，以及可爱的鹅和鸭子。孩子们用种植的蔬果喂养这些鸭子，而鸭子所生的蛋就成为学生们的午餐喽。本身也是香田国小校友的总务主任蔡秋雄认为，他们教给孩子的不只是书本上的知识，也包括了生活里的种种智慧。在教人，所以就是人本，你人本，然后爱，爱就我觉得孩子爱永远都不会嫌多，成长这些都很亲切，就是这样。你是真心的，孩子感受得到。